怎么还偷偷藏了一颗，也不藏好点？想知道写了什么吗？我曾经偷偷地藏起我对他的心思，不敢让任何人发现。我努力成为更好的人，追上他的脚步。当我来到他身边后，我才发现我从来不是独自奔跑，他也在努力地奔向我。整整五年的时间，我治愈了他年少的伤口，他圆满了我青涩的初恋。我们的故事从他的22岁开始，到我的22岁结束。